岳昆仑，守清光，岁月西沉不复返。岳昆仑，守清光，岁月西沉不复返。岳昆仑，守清光。怎么了？你们唱的什么？岳昆仑，岁月西沉了。 本王不准你死！你想陨石成花，我不许！你想救子安生，我偏不许！皇上下令，只要少君不再忤逆皇上。 见见他，我求你！呸！滚！我要见他，让我见！我要见他，见他！你怎么敢让他死？让我见他！答应过我要给他自由。佛天、比翼、在天、连理、卧榻、一息、携手、耳眠。 说好，要用一辈子陪你的，我来陪你。花娘子，阿姨，我买了新房子，我去住花娘子的掌柜了。梅林姑娘以花娘子的身份生活，倒是彻底可以摆脱少君妃的身份。 都不相信你是真的死了，半步都不肯离开。若他知道你还活着，又怎么会甘心不与你相认呢？没事吧，花娘子？刚才事情多有冒犯，还望花娘子勿怪。难道他是真的没有认出来你吗？他认出来我了，只是他知道我不愿再做从前的梅林，他尊重了我的决定。 我如今只想过花娘子的人生。花娘子对刺史大人，就是一面之缘的陌生人。能这样守在你的身边，便已足够。怎么了？我肚子疼，皇上。御医，快叫御医！ 都扣下，人带到一边审。快走！吕将军，请问巡防营谁订的薄饼啊？有线索。